千万不要一个人晚上去黑森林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里面到底有什么。这是一款超级逼真的恐怖游戏，玩家要扮演一名警察，来到荒山野岭调查路人死亡的真相。但随着夜幕降临，他却发现这片森林有些不对劲。我是小怪兽，受到上级指派来到这个木屋，据说这里刚发生了命案，我的同事已经开始调查了。进入屋子，被害人就在这里躺着，身上还写着他的个人信息。可就当我想再靠近一点时，哥们儿，这是诈尸了！当我再次睁开眼，整个木屋变成了这样，到处都是塑料袋。难道我回到了第一现场？抬头望向大门，我的同事不见了，汽车也消失了，仿佛他们从来没有来过，这让我有些害怕。来到外面，这里放着5个假人，可当他们看到我后，却集体立正了。这时我注意到5个假人脸上都有照片，正是失踪的路人。可是荒山野岭到哪去找呢？面前是一片森林，也许他们就在里面。这时我看了看表，现在是下午6点，我还有时间。可当我进入森林后，却发现这里充满了诡异。沿着道路向前，这里有一座废弃教堂，门口躺着一个男人。正是5个失踪者中的一个。记录下信息，我走进教堂，这里早已荒废，但散落的墓碑却让我感到不安。随着时间来到7点，整个森林陷入黑暗，压抑和恐惧让我头皮发麻。我躲进一个小房间，想熬到白天。突然，一个小丑出现，而且在小丑旁边还站着另一个怪物，真是太邪门了。随着时间流逝，外面的怪物竟然越聚越多，我得想办法逃出这里。回到教堂，进入大厅，这里挂着许多腊肠，看上去异常恐怖。由于没什么线索，我只好再一次回到森林。这回又遇到了不少怪物，比如长着蜘蛛腿的女妖，还有头上长着电线杆的巨人。他们虽然不会对我造成伤害，但却让我时刻处在惊慌状态。而且在左下角还有麦克风，假如我被吓到尖叫，那么游戏就会立即失败。为了找到失踪的人，我直接把自己变成了哑巴，不管看到什么都不作声，哪怕他用左轮抵住我的脑袋。又走了一段时间，我来到了一个木屋前，一个女孩倚靠在墙边，看来她也是失踪者。记录完信息，我走进木屋，这时我发现它跟发生命案的屋子一模一样，而且里面摆满了电视机，这实在是太诡异了。我急忙离开了这里，又不知道走了多远，我发现前面有亮光，走近一看，原来这里是一个游乐场，远处的摩天轮还在转动。我小心翼翼地走了过去，途中还遇到了会飞的怪物。来到摩天轮前，一个果男跑了出来，然后当着我的面飞走了，真是有点抽象。离开游乐园，我又回到了森林。这时我发现蜘蛛女妖还在追我，她好像对我很感兴趣。在逃脱她的追捕后，一个畸形种又出现了，它的4肢就像长颈鹿，我不敢久留，急忙逃走。可在路上遇到的怪物也不少，他们经常突脸，让人防不胜防，就连我的手术垫都被摔坏了。幸好经过30分钟的考验，我早已习惯了一切。对了，主线任务还不能忘，还差几个人没找到呢。继续往前走啊，我遇到了一大群蜘蛛，他们的个头很大。接着我发现了第3名失踪者，他在便利店里。然后搞笑的一幕出现了，就在我调设置的时候，一个怪物突然刷到我脸上，实在是太搞了。离开便利店，我又开始在森林里转圈，而怪物也是不断出现，反正就是为了吓我。来到一个破败大厅啊，这里坐着一个人，这是第4名失踪者。想必大家跟我一样，想知道结局是什么，只要再找到一个，我就完成任务了。在森林里转了一圈后，我又回到了游乐场，在一个石墙下面躺着第5名失踪者，终于收集齐了。在这之后啊，游戏会变成白天，怪物们都消失了，而我也晕了过去。再次醒来啊，我回到了开始的木屋，一个人在我面前跳舞，看上去好像得了帕金森，然后他用手指指着我。这时我才发现，原来自己也是一名失踪者。画面一转，回到室内，我静静躺在床上。一个叔叔将手伸了过来，循环继续。那这就是游戏的结局了。为了通关啊，我死了10几次，虽然过程很难，但后面已经被吓得麻木了。如果你心脏不好，千万不要玩这款游戏。这是小怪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拜拜。